随着一些购物佳节的临近啊，现在有很多小伙伴都希望为自己的家里购置一款吸尘器产品，但是具体应该怎么选择的时候呢，却犯了难。不要着急啊，今天我们就给大家介绍一下，像无线吸尘器这个品类的话，哪个好，怎么样选最合适。相信你看完这个视频呢，你大概心里会有一个比较清晰、比较详细的一个了解。首先，作为一款无线吸尘器啊，它要用的好用的话，首先它是续航时间，它要有一定的保证的。不然你说你买一个东西回去，它虽然轻便方便，但是你说几分钟就没有电了，那实际上你用起来也没有什么意思。所以说呢，像一款无线吸尘器产品的话呢，它就要说对续航时间肯定是要有一个基础的保证的。当然具体要保证到什么样的程度呢，还得看你的居家的这样的一个情况。如果你说你家庭的条件不是说，比如说你的房子啊不是说特别大，然后楼层也不是特别多的话呢，那么可能是说买一个30分钟左右、20分钟左右的，那它就是一个足够使用的这样的一个水平。那么如果你是说你这个家庭比较大，像180平的，甚至你可能说多层别墅啊，那你可能是需要更长，像40分钟啊，像60分钟、80分钟这样的一个续航的一个表现。但是不管怎么样的话呢，就是这个吸尘器它续航它肯定是要有个最低的标准了，那就是肯定它不能低于20分钟，你不然的话确实是用起来的话，那就简直是非常的折腾人了，不是它伺候你，是你伺候它。但是呢，具体要选到什么样的水平呢？那还得看你家的这样的一个具体的情况。那除了刚才讲的续航啊，像吸力也是吸尘器比较重要的一个指标。那么对于很多用户来讲呢，好像觉得说大吸力它就是等于这样一个好产品，但实际上不是啊。一般来说的话，它这个有刷马达，它是吸力，它是只能做到一定的限度。像无刷马达的话，它吸力可能是说在目前的情况上，就是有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升级进步的空间。但不管怎么样，你吸力本身也是需要一定的电功率来驱动的嘛。你吸力越大，它造成的续航表现就会越差，然后呢，噪音也会越严重。事实上呢，只要吸力到达一定的水平之后啊，它其实就是一个够用的这样的一个状态了。比如说9K 帕和20K 帕，在实际情节场景当中呢，它实际上它的差别是没有我们想象的这么大的。就是实际上它的无论是说除马达，还是说甚至更小一些细菌啊一些什么的，它们都是能够做到同样非常有效的一个清洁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效果。我们就没有必要说过分的去追求这种大吸力，毕竟这种东西的话，它也会一个是噪音大，一个是用电快，还有个它成本也是转移到消费者身上的嘛，这个东西也是我们需要注意的一点。然后比如说其他的话呢，比如说像外观这个东西呢，就是见仁见智了嘛。然后还有一个像轻量化。毕竟你说我们拿了这个吸尘器，它本身它是说要去做一个长时间，就对于家庭来说吧，它要做一个长时间这样的清洁。然后吸尘器本身太重的话呢，那它可能是说用起来的话，它就不是这么的方便，你用久就会累。当然了，你要是说，有些厂商的话，它可能会说通过利弊杠杆这样的一个原理啊，它也会说对你的这样的一个使用环境做一些的优化，让我们用起来可以说是更方便一些。这些都是可以看各种厂商它有自己的这样的一个宣传口径吧，我们都是可以相信的。说句话，像现在环境比较特殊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大背景下嘛，那么一个吸尘器的话，作为一个清洁工具，它最好是说能带有一定的消杀能力。所以说，如果能有这一块的话，那也是我们选购吸尘器的时候一个加分项。那么像这些讲出来的话呢，那就是说，就是一个是吸力、续航，然后它的使用的这样的一个感受，以及消杀能力呢，就是我们选购吸尘器好不好判断的4个标准。至于具体你要选择什么样的一个产品呢，你还是说要根据你自己的一个实际的情况去做这样的一个甄别。然后如果是说要我们推荐的话呢，像我们自己的手指管家，它有40分钟的长续航，然后超强的吸力，然后以及消杀，然后超轻的重量，这些呢都是非常贴合中国家庭的实际使用需要的。如果感兴趣的话呢，可以更多的去了解一下，去比如说像一些社交平台啊，还有一些百度啊，去了解一下我们的一些产品。然后呢，我们的资料都已经是给大家准备的非常的详细的。好了，感兴趣的小伙伴呢，就可以按照我们刚才说的去做一定的搜寻。然后今天的节目到这里也差不多结束了，那么大家下次再见，拜拜。